我个人觉得我们不能简单的用好坏对错来评价一个人的内在誓言，它曾在我们的人生某一个阶段保护了我们，对我们是有帮助，只是当我们的人生环境发生改变时，过去保护我们的誓言在新的环境里反而变成了我们人格发展的阻碍。了解情感，舒缓情绪，探索生理。大家好，我是青源，欢迎收看生命解码。从事专业辅导和培训多年，常常喜欢在情感、情绪、生理这类课题开脑洞。如果大家对这种内容感兴趣的话，不妨考虑订阅这个频道。前些日子在我的婚姻课程里，就有一位学员问了我一个非常有趣的问题，因为要保密，我就不进入细节。大概的内容是，这位学员有个女性朋友，长得非常漂亮，品学兼优，条件非常好，这样的一个女生。但她在找对象的时候，总是找那些条件没有跟她一样好的男生，在每一段关系中总觉得非常勉强委屈，都以分手告终，这样的一个结局。她周围的朋友就非常的不理解，包括我这位学员，女生明明条件那么好，为什么不愿意找一个条件相同的男生呢？我觉得答案可能在这位女生的内在誓言。我们每个人都会有内在誓言的，在某个程度上，我们都会被我们的内在誓言给捆绑了，可以比喻成我们对自己私下的一种诅咒。处理我们的内在誓言是我们今后人格发展的重要一环。各位，你发过誓吗？我相信我们都有发过誓，在什么样的情况下发的誓，发了什么样的誓，具体答案可能大部分的人都忘了。原因是很多的誓言它是隐形的，它潜伏在我们的潜意识里。我们人都很容易发誓，常在有形或无形的情况下对自己下达了一个命令，反映了我们心里深处的一种渴望和要求。我长大以后一定要什么的什么的，我最受不了人怎么样怎么样对待我之类的。因为我们人生的某种经历带给了我们一种强烈的感受，我们就在心里暗暗的发誓，做了一个决定，从而希望借助誓言来改变我们的一生。这就是所谓的内在誓言。有些誓言是在我们成人时期所立下的，但绝大部分的内在誓言则是在我们的儿童时期，经历过一段刻苦铭心的事件过后所立下的。那历史的渊源跟过程随着我们的成长而渐渐的被淡忘了，但是我们还坚守着那些誓言不愿意放弃，因为它已经深埋在我们的潜意识里了。有些人甚至不知道它的存在，一生都被内在誓言给控制给驱使。刚才我提到的 那位女生，经过我的学员的分享，原来她小的时候父母因为工作忙碌都经常不在家，他一个人面对着漆黑的房间，心里是多么的寂寞和凄凉。这段成长经历让他感觉到非常的痛苦，总有种被父母遗弃的感受。于是他做了一个决定，发了一个誓，他再也不要经历那种被遗弃的感觉了。这就造成了他往后找对象不敢找一个跟他一样条件好的男生，他不愿意，因为他害怕这样的男生离开他的可能性会比较高，会让他再次体验那种被离弃的感受。但那些男生都无法满足他很多要求跟期待，结果都是分手了。对于那位女生，只有破除她的内在誓言，她才可以从这种恶性循环中给挣脱出来。好，我跟大家再举一个例子。有一位男生，他从小就家境贫穷，常常被人家欺负，于是他就立了一个誓言，我长大过后我一定要出人头地，要赚多多的钱，我只能靠我自己，只要有钱有势，我就不会再被人家欺负了。但由于他被欺负的那个伤口还没被处理，往后只要他遇到那些阻碍他赚钱阻碍他成功的人或事，他都会表现得
异常的愤怒和怨恨。有些人的内在誓言可能听起来非常积极和正面，我一定要努力，我要强大，我要走出一片春天。可能你也是有听过这类内在誓言，这些看似正面的内在誓言，其实它的背后可能有一段痛苦的经历，它是一个人对他的环境啊，对世界带有的一种伤痛感和不信任感。我个人觉得我们不能简单的用好坏对错来评价一个人的内在誓言，它存在我们的人生某一个阶段，保护了我们，对我们是有帮助。只是当我们的人生环境发生改变时，过去保护我们的誓言在新的环境里反而变成了我们人格发展的阻碍。我们每个人都需要重新学习继续成长的机会，所以在此我想鼓励大家去寻找你的内在誓言，因为这类誓言在我们的建立人际关系、对人处事，甚至是我们人生道路上成功与否啊，都会有影响的。如果我们能够把这些誓言从我们的潜意识带入到意识状态，我们就可以决定是否要破除或者是放弃那些限制我们的誓言。好，我说到这里可能有些人会感觉到很困惑啊，困惑的可能不是在这概念上，而是如何着手去寻找这些内在誓言。要理解内在誓言的第一个步骤就是要做自我审查。你不妨考虑从小至今你有什么需要没有被得到满足的，可以是生活上的需要、情感上的需要，又甚至是社交上的需要。当你为了往后能够得到这些需要不欠缺，你对自己发了什么誓言？你也可以考虑从小至今你有经历过什么带给你强烈情绪的事件，那些强烈的情绪都还没有得到处理的，你为了往后不再经历、不再面对相同的感受，你对自己又许了什么誓言？当你能够回顾这些曾经带给你强烈感受的情形的场景，又或是曾经伤害过你的人的你的人或事，你要学习如何用现在的较成熟的、较客观的立场去思考，以前的思维模式就不要用了，用不一样的角度和观点去看、去理解、去寻找出路。我个人觉得，如果要医治一些过往的伤口，可能必须先原谅自己，原谅那些曾经伤害过我们的人。当你可以原谅的时候，你就可以释放很多负面的情绪，从而挣脱出内在誓言的捆绑，就可以破除那个对自己所施下的诅咒。好，今天的课题我就谈到这里，如果你有什么想法或有什么感言的话，可以留言让我知道。生命解码的网站现在正在更新，一更新完毕我会第一时间通过频道跟大家公布，大家也可以在生命解码的脸书发表你的意见或是和我联络。好，我们下期节目见，拜拜。